那些怕得很的都被击落，似暴雨过后的天色。那些等待中的泥泞滂沱，被梦想细心的打磨。所有痛的、爱的都被吻过，似暗夜中的星火。那些奔跑中的摔打颠簸，被时光亲手雕琢。这是一个开始，也许不会结束。成长与控诉，注定要加倍付出。汗水和泪水，有时候分不清楚。梦想和孤独总是会保持同步。只是一次开始，也许不想结束。精彩与浓墨，难得时间的浓度。浪漫和危险会上演生死时速。愿望和现实总是隔着山海路，这是一个开始，也许不会结束。成长与光速，注定要加倍付出。汗水和泪水，有时候分不清楚。15床呢？15床，左侧后胸贯穿性枪伤，脑震荡，血压略低，做了手术。目前还在昏迷，重点观察15床。好的。到底是年轻啊，比我预计的时间早醒了2个小时。是你救的我。经理就不用了。介绍一下，猎豹突击队，秦风。我也知道。你知道什么？现在感觉怎么样了？都挺好，没事了。其实你这次完全可以不用负伤。职责所在，义不容辞。职责所在。行，说说看，你的职责是什么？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。还有呢？英勇战斗，不怕牺牲。还有呢？永远做党和人民的忠诚卫士。说的都没错，但是最基本的一条，你没说。那条通往边境的水路，为什么你们特勤连没有派人围堵？因为那是我们的地盘，他们不可能过边境。可当时我的人在那里发现了你和另一名战士，你们越界了，所以当时我的人只是观察，没有出手。没人告诉我水路有人负责。猎豹的行动部说，需要向你汇报吗？记住了，战场上的生存法则，也是能让你自己和战友安全的唯一法则。全力以赴，做好自己的事情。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。行哈，还跟我拽上了。那《孙子兵法》上有没有告诉你说，你就是个兵，你又不是将？兵就要做兵该干的事儿。行了，不跟你说这些，你又不是我的兵。等能动了，把作战报告填了，我要问的都在里面。还有，你在森林里有没有见过这个标记？见过。上次武装毒贩袭击我们的哨所，在他们身上也见过这样的纹身。这是红蝎，活跃在边境线上的武装贩毒集团，绑架、贩毒、拐卖人口，甚至在森林里面黑吃黑，打击那些运送毒品的马帮。只要有红蝎标记的地方，就是他们的势力范围。
这一次算你小子运气啊，遇到的只是几个普通的武装毒贩。你要是遇到了红蝎，你就没那么好命了。我和他们交过手。和他们交手的是你们机动团的老范，你只不过在边上看着。首长，我参军就是为了进猎豹。小伙子挺着急啊，可惜我们猎豹不喜欢着急的人。友情提示一下，你这次伤的不仅仅是骨头和肉。在你的隔壁还有位伤员，是为了掩护你而负的伤，他是你的战友，是你的班长。我以为你睁开眼睛问的第一句会是他。今天你们赢了，可以吃饭了。你们仨走吧。为什么不直接射我呀？怕打偏了。没关系，你还有的是机会。咱们俩放好以后去里面帮忙啊！身手不错呀，你教得很好啊。坤爸让我多补充人手，招来的这批，这丫头最出众。什么来路？吸毒的道友，没钱就把自己给卖了，又跑了，后来来我们这儿找货，被抓住了。你很看好他？的确不错。啊，带上来让我看看。是。
听说这批新人里，你的枪打得最好。回答坤爸的话。给我的子弹多，我练习多罢了。偏心。这批里面，他的枪感确实最好。用刀教了吗？还没来得及。好，让我来教。这是面刀，在树林子里最实用，有的时候啊，甚至比枪还管用。我才不要学，学会了还要帮你们去杀人。住口！不杀人，人就会杀你。你不喜欢这里啊？想走？想。成全你。带上它，从野人山里走个来回，以后你想去哪儿，随便你。你说的。少爷，少爷，我觉得坤爸还是在防着我们。小丫头，嘴倔，烂命一条，没了就没了吧。英雄啊！我今天看见英雄了，连长、排长，你俩怎么不上天呢？你俩，走！连长，我跟肖云杰愿不愿意走？这不怕死的，要是遇到不怕死的，他死这事就不重要。班长，这次我欠你的。一定会还。先出去。哎，咋样？没事吧？我没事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看看咱家这英雄啊，这境界，自己身负重伤，还不忘照顾战友，情深意重啊。废话真多。哎，对了，刚刚我们两个来看过班长，或者说没什么大事，刚打了麻药，一时半会儿醒不过来。这回啊，那你可露了大脸。露什么脸？你还谦虚呢？那罗富贵都给你夸成神仙。
老罗怎么样了？哎，好着呢，他你就不用操心了，正在团里也正在走数呢，配合团部和公安机关调查。严大英雄啊，你就别操心别人了，赶紧回屋吧，屋里可有人等你呢。哎，对，对。杀第一个人的时候，什么感觉？骨头把刀卡住了，拔不出来。当时觉得我完了。杀第二个人的时候呢？侧殿比的头很钝，让我只有一次机会，只能拼尽全力。笔插进脖子时，我感觉到血很烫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唤起你一些不太好的记忆。那第三个人呢？杀人什么感觉？后坐力，手枪的后坐力。好，首先，你不要有心理负担。创伤后的精神障碍，是每一个第一次上战场的士兵都会遇到的情况，尤其是你这一种。我没障碍。这是生死较量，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我为了保全自己，也为了保护人民的生命安全，这是我的职责所在。只有弱者才会有心理阴影。PTSD 症状呢有很多种，有的反应很强烈，有的表面没有任何症状，但是会对他今后的生活会有所影响。这个小伙子心理素质不错，目前的诊断结果是没有后遗症，但还有另外一种可能，他会走向另外一个极端。回到部队之后，还要多加观察。大夫，他会有什么样的极端情况啊？和战场上远距离击毙敌人相比，面对面徒手搏杀，活生生看着一个人死在自己面前，又连续3次，这种例子我们也没有见过。少爷，还没睡啊？好了，上来陪我喝一口。少爷，米娅有消息了吗？
没有。少爷，野人山那种地方已经进去10几天了，15天，不可能还有人能活着回来。给我笔传。坤爸要问，就说我去集市的赌场了。 又打偏了，留着你才瞧我更有本事啊！剑少了6支。好，有种，比这里的男人都有种。我会信守我的诺言，货只要你拿得动，随便你带多少。在我昆盛的势力范围内，你想去哪里，我都会保护你。 坤爸，我想跟您学免刀。好，我教你。为什么不走？
我还没能杀了你。你有过很多机会。我要堂堂正正的打赢你，再杀了你。报告。进来。台长，师部通知。上级命令，猎豹突击队扩编，要到各总队去选拔精英。又到我们这里来挖人了。武警最精锐的特战单位，对这帮孩子来说，是具有极大的诱惑力的。又要把我们辛辛苦苦培养的兵拱手让给别人。哎，家底儿还是要留住的啊！这个秦风啊，跟我打了10几年的交道，我看他是要去各个部队挖墙角吧。这儿还有一份通知，让咱们下午去师部开会。市党委对这次改革充满信心。此次军改非同一般，它具有突破性、革命性以及里程碑式的意义。改革是一个国家、一支军队在一定历史阶段，社会发展到一定水平，亦或在发展中遇到一些重大问题时的转机，甚至是改变国家命运的最重要、最有效、最关键的抉择。此次军改后，武警部队将主要担负执勤、处置突发社会安全事件、防范和处置恐怖活动、改善维权执法、抢险救援和防卫作战，以及中央军委赋予的其他任务。猎豹突击队扩编的通知，大家都应该收到了吧？刘团长、徐政委，到。经市党委研究决定，你们机动团作为第一批军改的重点单位，有什么问题，有什么困难，你们可以提出来。不讲条件，服从命令。很好，我希望你们机动团成为全师军改的一面旗帜。是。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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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底是年轻啊，这哪像受过伤的呀？立个2等功，跟打了鸡血似的。这小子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我是看不到了，你替我多看2眼吧。他是你带出来的，他还指望谁啊？他没指望别人，但想靠自己。严破月，到。你说吧。3个月之后有一次选拔，每个单位都会推荐有资格的尖子过去。选拔证之后去哪儿？我只能说到这儿了，再多说就泄密了。懂了，该准备什么，自己心里有数吧？有。看看谁回来了。班长，哎，班长，班长，哥，找人好了。班长，哎，班长，是我。没事，好着呢。博越，没事。连长，赵元，老天阳，伤愈归队，恢复的怎么样？没事，好着呢。别刚回来，赶紧回去休息。连长，我有事情汇报。说。我希望单独汇报。
你想去参加特战选拔？是。你一直在医院养伤，是怎么知道这消息的？指导员，团里都给连里发通知了，这事儿我还能不知道吗？选拔很严格，你伤又刚好，受得了吗？指导员，咱特勤连的训练那也很严格的。行啊，我要转业，你就是没出路。连长，这事儿跟您没关系。我这眼看都成老兵了，趁没退伍，我想再蹦跶蹦跶。那要是没通过选拔呢？那就回来呗，还能怎么着？接着带兵当班长，给咱连里做贡献。张天阳，这件事情你去吧，我支持。老李，我也当过班长，也曾经有过这样的机会，但我失败了。我希望你能成功。谢谢连长，谢谢指导员。上级的命令我收到了，但是什么事儿都得商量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老刘啊，你还是这个毛病啊！我一猜你就会这么说。不过对不住啊，这次没得商量。哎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把丑话说到前头。有的兵你可以带走，但有的兵你必须留下，那都是我们辛辛苦苦培养出来的苗子。先礼后兵，没毛病。不过你所担心的这些问题啊，那都不叫问题。这怎么不是问题啊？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实战是检验士兵的唯一标准。拿成绩说话嘛，谁行谁就上。哎，你说这话有道理啊。我们团虽然是全训单位，但是我们毕竟只是协助边境缉毒缉私这样的工作，我们不符合你的要求啊。你少来！你们团地处边境，其战略意义是面对随时可能发生的冲突。你们团执行过什么任务，我一清二楚啊！哎，经历过生死的士兵和训练场上的冠军，能是一回事吗？这好话坏话都被你说了，那我说什么呀？我就一个条件，人和成绩必须都要硬。好吧，我让他们准备参加你的选拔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哎，你别说我不听。哎，这个条件你必须得接受。有一个人你绝对不能带走。谁啊？叶破月。嗨，我还以为多大的事儿呢。行，我答应你，燕破月我不要。嗯，你不要了？不要。不要跟我耍花样啊！没跟你耍花样，我说的是真的。最起码目前为止，我不想要他。那你给我一个不要他的理由。哎呀，燕破月这小子，具备当代优秀士兵的一切素质，但是他想超越所有的人，这心里面就只剩自己了。老刘啊，你知道我们特战什么是最重要的？信仰。听党指挥，绝对忠诚，那是我们作为军人必须具备的最基本的素质。那还有什么呀？对于我们特战来说，时常要面对绝境，唯一能够相信的，就是身边的战友。这心里面啊，一定得有战友，对待战友，甚至要高于自己。这小子就这个毛病。行行，说点别的。你们团怎么样了？
你是说改革吗？嗯。那还有什么说的呀？坚决拥护，坚决服从命令。我记得你们团是解放战争时期组建的。解放战争、抗美援朝、执行边境任务，我们都参加过。90年代转隶于武警机动，我们这支部队可有年头了，立功无数，不容易啊。哎，你们是直属单位，是不是听到什么风声了？我们也在改革，从突击队到特战支队，也都不容易。至于我听到什么，也是你意料当中的事儿。老刘啊，我们都要时间适应，最短的时间。叶培月归队以后练的是不是越来越狠了？那不挺狠啊！天天那玩有点跳不转，叫什么叫一个机器带胜负？说的什么玩意儿？那不叫玩命练，命都要练完了，怎么跟您形容呢？一个机器一旦上了发条，谁人都不敢阻挠，废寝忘食练，那寝废的觉都不睡了。不是什么好事儿啊！排长，是好事儿。你想啊，这叫啥？终于不用窝里横，击杀外敌，圆了英雄梦。他好不容易当英雄了，你就让他过过瘾，成成能拔拔份儿。这不光是拔份儿的事儿啊！我第一次击毙敌人的时候，立功受奖，表面上啥事儿都没有。心里这口气儿泄下去，足足得大半年。我那还是开枪呢。燕破月，3条人命，眼睁睁的就这么在自己手里没了，全是血。我不相信这小子心是石头，没那么快过去。班长，没事吧？哎呀，关勇，长本事了！哎，咱动作很标准啊，就有那股狠劲儿。是啊，来下一组。下手轻点啊，你这手上沾过血，待会儿可别杀红了眼。开始。
天加练也没什么效果啊。这。住手！停！疯了吧你！叶公明，这是战友，不是敌人！典型的创伤后再可体验症状。有什么治疗办法吗？我可以开一些药，不过那都是治标不治本的。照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他随时还有复发的可能。大夫，能治好吗？要不你们到战区总医院再去看看。我没事，我真的没事，别碰我！连长，指导员，对不起，我没控制住，下次我绝不会再犯了。我错了，你给我记处分。指导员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们了，只要不让我停训，我怎么都行。时间停摆，故事仍在待续写未来。空山孤叶，坠遗落人海。生死两端，相隔两岸，承诺化遗憾。昨日乘风去，心还在。仰望晴空，你依然在微笑看着我，川流不息，带我回到相遇的时刻。唱一首老歌，我们曾一唱一和，又见你我的炙热。时间停摆，故事仍在待续写未来。空山孤叶，坠遗落人海。生死两端，相隔两岸，承诺化遗憾。昨日乘风去，心还在。